点王瑞昌演过的九部剧，你看过几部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等了你一晚上了，大半夜的不回家，在何欣欣那待着，怎么想的？我怎么想的？关你什么事啊？你是我什么人？你不是问我是你什么人吗？明天陪我去个地方，然后你就知道了。父亲，有件事情我必须要向您坦白，这是若兰，是我想要共度一生的女人。看来有了我必须要存在的必要性了。醋有吗？你是不爱吃醋吗？不爱吃醋啊？至少目前不爱吃。那是因为你没吃过我的。我是说糖醋排骨。这要给你。你不用担心，我有钱。你说的是糖醋排骨。那我给你写张欠条。这就是欠条，还路上你来结账。我列阵在天，会逢人生杀，我列阵在七世鬼魅冥杀，我列阵在南，手心地恶法，我列阵在北阵，长城无涯，赴千古为友，看长安落花，破万伏魔开作如山不塌，巨横里留声，三城与天下，谋士笑一战，痴心成天下。还给我，小军，我喜欢你。爱到地震里花笑，你的温柔我知道，甘愿暮暮朝朝随你去逍遥。你来到路间里花飘飘，走繁华与喧嚣，清水人分的巧与君共垂钓。住口！谁允许你直视本王容颜的？我需要你就帮帮人家吧。太可怕了，你疯了吧？师兄，你就帮帮人家。师兄，哎，师兄，既然你是我师兄，那你做什么都带着我。行了，真是得寸进尺，敢把我关在门外。哎，师兄，我。要不我也给你一些温暖？用不着，用不着啊！三个大男人拉拉扯扯，不怕摔跤吗？你这衣服，哎，我都想死你了！我怎么睡这儿？以后就按这个位置睡。一定得办了那娘们。只要能和檀儿成婚，儿臣什么都不要。你若抗旨，朕便赐死娶她。没有你，我要这皇位还有何用呢？让我再也不要什么狗屁皇位，什么糊涂人，什么千秋万代，我都不要。我只想和你永远在一起吧。我只想跟檀儿幸福终生，我只想生生世世跟你永不分离。今生除你之外，绝不会娶任何人，心里也永远不会在意别人。
眼泪像一颗琥珀，融化了这世间的落寞。谁在寻找大雨滂沱，挣脱谁的怀抱？每分每秒对我都算时间。